各位亲爱的同学，大家早安！来，再提醒大家一下哈，手机麻烦这个手机请关静音或放在飞行模式啊。好，今天看到我们的小院长有点想打破自己的惯性啊，对，然后变得比较活泼开朗啊，但是其实有发现到他很努力想扮演他的角色可是他也习惯去找出自己表现不好的地方因为他从小就是乖学生嘛，品学兼优，家里的长姐也从来都是在妈妈的很严格的这个纠正错误下长大。我就从很小的时候，妈妈就会教他要在那个客家人的大灶要生活，要煮饭那个小朋友要爬进去那个灶里面，那个灶是一个小朋友可以爬进去的。然后在那边如何生火啦，然后当做错了什么就会被所以他这辈子是在一个非常严格的训练之下长大的所以长大之后就其实对自己有非常多的要求跟期待，所以常常去找出自己哪里犯错哪里应该做得更好。那我相信开始接触到赛斯心法之后，他开始有一些不同那个不同就是有点像今天这个主题就是对他来讲，学会开玩笑是不容易的因为他们家是很没有幽默感，就是实事求是，每件事情就是事情怎么解决，而且知识越丰富，知道的越多，越不会犯错所以对他来讲，第一个怎么把事情做好，那如何不要犯错所以是没有幽默感的。再来是不可以随便乱说话的，不可以随便讲那种不经大脑的话可是因为压抑太久了，人就会反弹了，偶尔就会说出那个不经大脑的话，但其实这是一个进步我要说的这是个进步这是当我们开始试着愿意表现出我平常不是的那个自己，我开始愿意试着接受我平常不熟悉的那个自己，或是我当了一辈子我认识的这个我，可是难道我这辈子只有我认识的这个我吗？我没有其他的可能性的我吗？我没有其他的特质的我吗？我只能按照过去的惯性而继续一直活出惯性的我吗？我来举个例子比如说这个我们的高一文旁边坐的是我二姐那这次赛斯村的活动，我们这次赛斯村办了一个活动回来之后他在这个普悠玛台铁上面就问了我一个问题，他说弟弟你觉得姐姐接下来的人生规划是应该去念个法学硕士，还是再去念一个心理学的博士因为他过去的学历是这个以前叫台北商专，后来叫台北商业大学的国贸科然后他在他55岁的时候，我说念研究所他在他53岁的时候去念淡大心理研究所，然后念了3年最后在他56岁57岁的时候正式的成为国家心理师可是屁股也才没坐热几年又开始问我他下一阶段的生命的规划到底是去念一个法学硕士还是再去修一个这个
心理学的博士。来，我们先给他鼓掌。好，这时候身为弟弟的我，好，真的开始就用一个仰慕的眼神看着他了。来，各位不要低估这一句话，他像心里感动的，因为从来在家里只有我是被仰望的。他从来不知道我也会有仰望他的一天，他连做梦都不敢相信。对，这就是人生中的什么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他连做梦都不会想到，原来他一辈子心目中的最骄傲的弟弟，有一天其实给他的是这么高的评价，只因为他问了我一个问题。接下来的人生规划是要再去念一个法学硕士，还是他要再去修一个心理学的博士？那今年过完年，他的虚岁是62岁，因为他大我3岁。来，我们再给他鼓掌。然后我们会说，人生中的非凡事件是你坐在家里等飞机从天上掉下来，不会的。好，所以我们今天讲这个主题，它不代表各位你不需要努力，它不代表各位你不需要学习，它不代表各位你不需要在你的生活当中如何让自己不断的进步。其实感触是很深的啊，因为刚才像我们的这个敏玲在教育长讲的啊，我们应该是从2003，对不对？那个秀田。好，我们应该是从2003开始在这边办讲座，到今年前后应该算起来23年，因为今天2026，前后23年了。来，我们鼓掌一下。好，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看学士也从青春年少。他今天过完年，已经过完冬至了嘛，吃完汤圆了哈，已经算虚岁59岁了，对，一直走到今天。好，所以今天分享这个主题，其实我感触很深。第一个感触是无常才是常，或是其实特助德惠对学士特助敬让，就是马路上有个三角形，写一个红色的字让。就是你开车会车的时候，你要让的那个让让是哪一个苗族还是轩辕氏还是胡族的姓？好，所以大家记得遇到他的时候，这个姓就是太占人家便宜了。还有姓让的，就跟他讲话就要让他还是怎样？就他今天听说也蛮让他的，所以跟这个姓氏不知道有没有关系？对。然后他也是另外一个有趣的例子他本来是台科大的什么总工程师在主任工程师，他是学那个 IT 的在 IT 中文叫什么？资讯的，结果不知道哪一根脑筋坏掉，进来又再去念一个智商研究所，然后现在是一个智商心理师，对。然后那时候非常有趣其实我不认识这个人，我跟他也不熟。后来我就问一些人，学士现在特助出缺你们有没有谁可以推荐的？然后就有人跟我推荐，那个德惠好像社会经验还蛮丰富的，对或者还蛮有心的，为人也挺正直的。我那我就问他，德惠要不要来当学士的特助？他就说好，我就说那好，那来吧。对。学士找特助，竟然找一个我不认识的人，这是非常有趣的一件事。各位，这也是什么？生命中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这也是我的婚姻当中我太太非常痛苦的地方，因为我常常都不可预测。他最常跟我吵架的是，你怎么老是变来变去？你不是早上才说要晚上要吃什么，怎么到中午你又变了？我就跟他讲，我说我记得前在上中文课的时候，国文课的时候，像我忘记是哪一个历史上哪一个皇帝，是晋朝或哪一个皇帝，就问一个小孩子，
他说是太阳镜还是长安镜？那时候好像长安可能发生什么饥荒还是什么，那个皇帝正在伤脑筋怎么样去帮助一个这么遥远的地方的一些灾民什么之类的。然后那个小孩第一次回答那个皇帝说，当然是皇帝说他到底是太阳镜还是长安镜？就是皇帝在那边自言自语在感叹。他说当然是太阳镜啊。那皇帝就说为什么？他说你一抬头就看到太阳啦，你怎么看也看不到长安呢？后来皇帝就觉得这回答太有趣了，我不知道我前后有没有颠倒，大家事后再跟我讲一下。皇帝就觉得这回答太有趣了，就把大臣召集过来，然后在当着所有的大臣面前再问那个天才小孩这个问题，然后问给那些大臣听然后后来大臣都来了，那皇帝就再问一下那个小孩，那到底是长安镜还是太阳镜？那小孩就说当然是长安镜啊。那皇帝就像我太太的表情有没有？你怎么又变了？那皇帝就问他，你为什么说长安镜呢？他说皇上你想想看嘛，我们就听到长安再怎么远，有人从长安过来呀，可是你没有看过有人从太阳过来呀。当然是长安镜了。对，他这两个回答就会让你精神分裂。可是他这两个回答其实来自两个不同的参考基准点。一个参考基准点是我抬头就可以看到太阳，但是我看不到长安嘛，所以当然是太阳镜嘛。另外一个参考基准点是因为有人有办法从长安来，再怎么远也有人来啊，可是没有人从太阳来啊，那当然是长安镜啊。所以很多的冲突跟争论就会彼此的参考基准不同啊。所以徐师再回到我以前很久讲的一句很粗俗的一句话，它是其实里面蕴含着很深的哲学跟很高的一种思维的深度，就是你是对的，我也没有错，我要让你赢，我也没有输。各位，因为我们太容易觉得，要么就是你是对的，我就自责我错了，不断的自我反省、自我谴责；要么就是颠倒过来，永远觉得那一定是你错啊，我对呀。多少的人跟人的冲突、夫妻的吵架，都是来自这里啊，都是来自这里。对，比如说每次我跟我太太吵架都是这样子。觉得他被我否定，我觉得他在否定我。跟我爸妈以前的吵架，其实只是表面不同，骨子里一模一样。总妹，你要笑得这么夸张吗？我爸妈以前的吵架，我就常常最经典的就是，他们彼此都渴望得到彼此的认同跟肯定，可是他们彼此所用的方法就是否定对方，而希望对方肯定你。对。你不要觉得听起来好像很容易，它就在我们每天的日常生活中发生。他们彼此在亲密关系里面都希望得到对方的肯定，得到对方的认可，可是他们所用的方法是去否定对方，但是却希望对方肯定自己。所以我妈最常说的就是“你对不对啦”。然后我爸就说弄你丢了，是不是很熟？对吧？各位就到后来就 pay aggressive 嘛，弄你丢了，卖讲唔讲的，我丢，你想要快钱，是你唔丢。对，我从小就在听这些东西，怪不得后来我成为一个很好的治疗师，就是这样的。所以我刚刚讲这个东西其实非常有趣。如何进到这个境界？其实你有你的参考基准，你有你的认为是对的理由，可是你的对跟我的对其实是同一种对，只是彼此所参考的基准点是不同的。一个是视觉上，我觉得太阳镜；一个是路途上，我觉得长安镜。
同的参考基准之下，各位，我要谈到的是对错情况之下，可不可以有更多的包容与接纳？而这个包容与接纳，就形成了我刚刚讲的，在你的角度，在你的参考基准之下，你是对的。可是，在我的角度，我的参考基准之下，我并没有错。那当我能够让你赢的时候，表示其实我并不想要借由打败你而证明我是对的。我让你赢，但是我也没有打算要输。其实这是一种包容，这是一种接纳。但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其实是不容易的。就回到我刚刚讲跟我太太的吵架，每次她在防卫机转起来的时候，她就会觉得我在攻击她，我就会觉得那你不认同我，你不认同我啊？对，所以人跟人就在卡在这个地方了，卡在这个地方。好，我再回到今日这个主题，无常才是常，或是现在的无常也真的就像让同学提到的，它有可能变成日常。比如说昨天晚上一个国际大新闻，大家知道吗？美国竟然出兵攻进了委内瑞拉的家里。表面的理由是为了抓毒贩，因为他认为委内瑞拉的总统犯了这个什么毒品的恐怖分子。可是各位，他是把人家全家人抓走，不是只有抓他认为的犯罪分子，是把人家委内瑞拉的总统夫人，还把他的家人什么抓走。哎呦，各位，又再次的刷新了我的三观，原来可以这样子。然后美国总统在发表感言的时候，讲的冠冕堂皇，是所有的他的感言里面，其中出现了很多次石油。那美国政府打算接管委内瑞拉，美国的最大石油公司要接管委内瑞拉的石油。各位，所以早上来的路上，其实跟助理在那边讨论，让我想起金庸，武侠小说的泰斗金庸，所有的金庸小说下的名门正派。各位，因为美国在我们的心目中是名门正派，至少台湾过去的整个社会的价值观，觉得他是名门正派，觉得他是名门正派。可是，在金庸笔下的名门正派，常常有另外一层含义。比如说，张无忌属于魔教，叫《倚天屠龙记》在。名门正派不全部都是坏的，可是当我们说你是名门正派的时候，同时它也许蕴含着另外一个含义。我们不能从任何的表象去看一个人。而这个世界很多的价值观都在崩解当中，各位，包括来，我们先为今年2026鼓掌一下。来，是不是各位很不容易都活到了今天？而这几年的国际局势也好，物价上涨也好，房价上涨也好，或之前的 COVID-19 也好，气候变迁也好，各位，是这2天慢慢冷下来。如果各位有印象的话，台湾今年几乎没有冬天。前天晚上我跟我太太出去散步的时候，我就跟她讲，有没有一种到了北海道的感觉？因为室外只有9度，只有9度。对，各位，如果没有这个9度，你根本觉得台湾今年几乎没有冬天，几乎没有冬天。当然我是很高兴啦，因为我本来就不喜欢冬天，因为我是春天出生的嘛。我是金牛座，春天出生的。因为有一个简略的分法，通常你选择投胎在几月，那个月份可能就是你最喜欢的气候。灵魂会选择他最喜欢的气候的那个月份
投胎。对，好，当然不同月份投胎，你可以区分它是什么星座。可是其实并不是因为你是什么星座，你才具有那个星座的特质。应该颠倒过来，你是先具有这一世什么样的自我跟人格特质，你才选择在那个月份投胎。好，比如说我学士是金牛座，并不是我是金牛座我才怎样怎样，是因为我是怎样怎样的人，我才选择在那个月份投胎。所以你的星座是你决定的，你并不是被你的星座所决定。你的星座是你决定的，而并不是你投胎到那个月份，你就被你的星座特质所框架。这也是在这心法里面非常精髓的一个概念，就是自由意志。自由意志的重要性。好，我再拉回到无常这个概念。好，无常这个概念在徐师的第一本书详细讨论这个概念，是最早的书名叫《迈向内在的朝圣之旅》。好，应该是我的第2本还是第3本书。徐师的第1本书是在2000年的时候，学术逢生，讲癌症的身心灵治疗。这本书后来获选为好像什么教育部的优良书籍还是什么的哈，然后也翻译成西班牙文、日文跟英文。这本书已经有4、5种外国语文的版本。到今天为止26年过去了，这本书依然在癌症身心灵治疗界里面被视为圣经般的存在。好，所以许医师从以前到现在写这么多本书，其实我的每一本书都还在卖，都还有它的市场。各位，你几乎不会看到有一个作者的一本书在25、6年后还继续在不断的复印当中，不断的销售当中。这是很奇怪的一个现象，因为我从来都不是要做一时的，我从来都是要做这个长久的。OK， 那迈向内在的朝圣之旅后来改成书名叫《我不只是我》，其中有一段就是在讲大家耳熟能详的概念：宇宙唯一不变的真理是什么？眼。而提到释迦牟尼佛，他正是了解到了物理学上的一个概念，叫不可预测性。好，或者大家如果知道叫薛丁格的猫。这个不可预测性，它是一个物理学的定律，会不会它也是一种人生的定律呢？以前不是有一个顺口溜吗？就是什么计划赶不上变化，变化赶不上老板的一通电话。对，好，这回到我刚跟我太太相处，因为我太太是强迫症的。强迫的人就是说好就是要这样做，刚好遇到我这种半途会转弯的，对你怎么可以永远都变来变去？我就跟他讲刚才那个文课本上的故事，我就是那个小孩。对，后来我才发现，原来我这一次所设定的这个人格跟自我。等于说，我把某部分我的自我意识赋予它一个脑力激荡的任务，我把统整所有的东西放在我的比较接近潜意识的自己，就我把我自己分成2个部分，比较表层的我是可以脑力激荡的，这是可以说出这一秒跟下一秒前后矛盾的话语，我容许我的自我可以这样子，因为我把统整的整合的那个自己放在比较潜意识的自己，然后我太太跟我是什么颠倒过来，她的自我意识比较要求什么一致、整体。跟深思熟虑之后，他才要去做决定，所以他的每个决定都会反复思考、反复检查、反复验证，他才会去做。
可是我把这一部分的功能放在什么？潜意识。所以我让我的自我意识有点类似像脑力激荡，想到什么就去说出来，想到什么甚至就去做。所以看起来好像烟花一样的 bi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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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ang， 甚至有可能会自相矛盾或前后不一致，因为我把前后一致的部分交给我的潜意识。就是比如说在开会里面，所有参与开会的人只负责脑力激荡，最后统整合的人是那个主持会议的人。我希望各位理解我的意思，做分工的合作。我把我自己做了这样的一个分离，跟我太太刚好是颠倒过来的。那这段我没有跟他讲，很早期会跟他说。OK， 好，我再回到无常才是常。各位，那这部分其实很久之前就跟大家讲过，因为每个个人的一次轮回转世大概是100年，所以你可以粗估你大概100年来转世一次。好，我讲的是转世系统，不是可能实相系统。好，因为通常我们这个系统包含2个大系统，你可能在转世实相系统，你也可能在可能实相系统。好，我们这个系统包含2个大系统。那转世系统里面，以个人而言，大概你可以预估你100年来转世一次。当然，转世一次会包含3到5个 counterpart 对等人格。可是以群体意识，举例来讲，以荣格的集体潜意识理论来讲，大概2000年是一个集体潜意识的大轮回。所以每2000年是人的内在的自己与他转世的自己要再次相遇的机会。每2000年是人的内在的自己跟他转世的自己要再次相遇的一个阶段。因为在这个2000年前，每一个个别的转世在累积经验，可是这个累积经验看起来是每一个个别的转世，可是它却全部累积到你的心灵的一个浓度。比如说到这个2000年时间到的时候，你的内在的心灵已经累积了你这2000年的所有的经验、知识跟智慧。所以以前才出现过学士的一本书，各位如果还记得的话，叫《孩子都是什么？老灵魂》。孩子都是老灵魂。因为某个部分来讲，从轮回转世的角度来讲，你的孩子其实是你的祖先。所以我讲过，你叫小祖宗是对的。现在我的小祖宗，所以我也跟大家开过玩笑，你绝对斗不过他，因为他是你的祖先来转世的。好，这个是一个笑话的一部分，但是它也是一个事实。好，所以各位现在为什么你们看到气候异常也好，人口减少也好，整个世界进入了一个强烈的不可预测性，包含你们去问所有以前认为自己是趋势专家、预测专家，没有一个说得准。好，以股市术语来讲叫多头马车。好，我再举个例子，现在房市是好还是坏？你把所有的报道、新闻、手机里面的全部看过一遍，你就错乱了。来，各位知道我的意思哈？你就错乱了。有人告诉你景气多差，怎么蛋黄区、蛋白区下跌多少？可是你会看到中永和一坪破120万，单坪破120万。台南最近一个案子要开工，来每坪破多少万？好，破60万，单坪破60万。各位，来，学士要说的是，到底哪一个是对的？所以现在人类的自我意识正在一个相当错乱的一个状态。各位，来，这讲错乱，
政府发布的景气非常好，台湾超越了韩国，各位，我们终于赢韩国。好像20-30年来，终于赢韩国了。台湾去年的经济增长率终于赢韩国。可是其实很多个案是来自各行各业，跟我说，其实景气差的不得了，东西全都变贵了。各位，我又错乱了。我不知道大家理解我在说什么吗？然后所有的讯息几乎都包含了矛盾、冲突、相反性的讯息。我们看到我同学从花莲过来，那个秀娟，我们给他鼓掌一下。好，你会觉得很多讯息都是错乱的。来，我直接先告诉大家为什么。我先回到这个力学的运动定律。好，大家知道力学运动定律有3个大定律，第一定律是作用力与反作用力，第二定律是什么？惯性定律。来，惯性定律是什么意思？有些我们在学这个定律的时候非常有趣。静者恒静，动者恒动，以等速度前进。如果不考虑摩擦力，不考虑空气阻力，意思是说，如果有个东西在外太空静止不动，它就永远静止不动。如果你要它开始动，你要施加什么？外力，施加外力。那如果它是一个在移动中的物体，那么它就以等速度前进。你只要不再施加任何的外力，这个东西在没有任何的摩擦力、空气阻力情况之下，在外太空它就以等速度永远以这个速度前进。可是当你想改变它的速度、改变它的方向，你要施加什么？外力。来，各位，这是力学定律。我今天就是要讲外力。外力是。我现在讲外力。来，我再回到再更新法的基本概念。这个世界没有一个封闭系统，包括地球的生态系也好，包括地球在整个太阳系中的银河系中的位置。各位，这个宇宙没有一个封闭系统。来，我举个最简单、最好笑的例子：当一个家庭里面，女儿结了婚，胳膊就会往外弯；儿子结了婚，就会开始变了，被太太影响，不再是你们家的，你的亲爱的哥哥跟弟弟，尤其是爸妈死掉会来争遗产。你的舅舅不会再是舅舅，舅舅会跟你妈妈抢财产，因为什么？因为有舅妈在。好笑这，各位，来，这就是什么？外力。当你们是一个原生家庭的封闭系统都好说话，当外力进来的一个外人变成你们的亲人了，来，请问是对这个系统加入新的能量，加入新的角度，加入新的见解，是不是也加入新的冲突？来，是还是不是？看起来你感受到很大的痛苦啊。OK， 是，各位。好，举这个例子，所有的系统没有封闭的系统，包括我们认为的物质宇宙。好，所以热力学的定律，那个叫什么？熵在，来，再次说，熵这个观念是错的。我们的宇宙绝对不是在一开始诞生的时候被赋予一定的能量、一定的热量，而随着热量的消失，宇宙渐渐走向死亡。各位，这个观念是错的。因为宇宙不断有能量的消散，但是它也绝对会有能量的什么补充，除非你把你的自我意识、把你的生活建立成一个什么封闭系统。来，有一句话：“三人行，必有我师焉。”意思是什么？意思是，如果你一直在自己的封闭系统里面，你只能在自己的回路当中不断的回旋，而且根据资讯、跟逻辑、跟头脑的运作，你会倾向于越来越悲观。三人行必有我师焉的意思是说，当你加进了不同的外力，
加进了不同的背景、不同的思维、不同的信念、不同体系的人的他的生命观的时候，你的状态会起变化。各位，否则你就会回到力学第二定律：静者恒静，动者以等速度前进。你不会改变你的惯性，你一辈子都会在你的封闭系统里面烂掉、死掉，然后孤单寂寞，变成孤单老人，没有朋友，没有亲人，因为你一直在自己的什么惯性定律里面。各位，所以人生是一个不断的，刚才像赞美您提到的，不断我们在我们自己的舒适圈，我们自己在我们的习惯圈，我们在我们自己的保守不肯改变的这样的一种生命状态里面，可是人生也永远在什么改变中。所以为什么无常才是常？到今天，甚至最后我们会变成无常，甚至变成了什么日常？好，这是一个自我意识与潜意识与心灵的一种关联性，这是一种能量的变化。我再回到那个外力，各位，这就让徐医师要进到下一个主题了：生命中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好，来，好，我特别请我的特助把我们上次在资管部在新店山上的讲义帮我拿来一下，因为上次在新店山上我没有上上次对，管部特别交代我们今年的海外那个游学跟旅游是到纽西兰。所以各位想再去纽西兰出差旅游学习考察兼玩耍的人可以准备报名了今年的海外游学团是这个纽西兰是因为我上次坐飞机有恐慌发作，我不知道有办法坐飞机吗？一定可以这样我应该开个药给自己吃先吃个血清素，再吃个抗焦虑的药，就保证我一定有办法上飞机。我会从飞机上再跑下来，坐人船着，坐到那个黄花菜都脸，坐那里可能要坐半年才能到纽西兰。然后再带女明去这样，再带医生去这样。所以今年的是几月？11月。今年的管部的旅游是11月，那尤其是带队那我们通常我们出去会旅游再加上课就像这一次在西班牙西班牙同学回来都还算蛮开心的就是旅游先上课很奇怪就是有时候出去旅游加上课，那个上课好像就不一样我发现我们在私家族因为都学坏了，现在都不喜欢坐在那边乖乖上课，到家旅游才愿意去所以每次办这种旅游是都是到外面上课的，大家就报名就很踊跃，然后那种本来在原来教室的有没有就是开始渐渐的都不踊跃了。我觉得也是这个东西，大家想寻求不一样的东西。为什么上课一定要乖乖的上课，而不能出去旅游然后在一起上课？对所以后来我发现在这家族里面有一团是想假借旅游之名义然后顺便上课就大家那个心已经变坏了，你知道野的你知道，像小朋友有没有看派就是那种心灵越来越自由不想乖乖上课。好，来，我再回到生命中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来，我引用这里讲义的一部分这是在讲最高的刺激。大家先记得这个专有名词，最高的刺激。当然，比如说赛事不喜欢用高跟低，因为所有的高跟低最后都是平等，既没有高也没有低。在这样的一个形容词是为了方便解释，赛事没有那种所谓的什么高频振动、低频振动对，是没有这个概念的。这个最高的自己就是你，而且在很多面向它都是高居其上的。它控制并组织行动的更大部分。等一下我会讲，我们是这个自己的一部分。
我们是这个自己还正在轮回转世中的自己。等一下我会把这个概念串起来，然后等一下我会跟各位讲一个练习。好，所以今天我会讲很重要的概念，我讲一个练习。在任何情况之下，这个最高的自己都会以你的利益做最大的考虑，因为它就是更大的。等一下我会讲，虽然在世间法中说的轮回转世都是同时存在的，时间是同时性的。从架构论的角度来讲，过去、现在、未来并没有区分，它是一个全向的理论跟概念，牵一发而动全身。所以你也可以说，过去的转世是你未来的转世，未来的转世是你过去的自己，你也可以这样说。那这个更高的、最高的你，他永远为你的利益做最大的考虑。各位，来，我先讲，当我看到这一句话的时候，其实我很感动，我很感动。其实再次讲这个概念，也是传统宗教讲的神跟佛的概念。可是传统宗教的神跟佛的观念，它比较是在你外面的一个东西，他要看他喜不喜欢，开不开心，他要看你有没有原罪跟业障。而在这个最高的自己，他就是你，他就是你，他是你最高的自己，而且这个最高的自己能量永远可以为你所用，他永远想要帮助你更健康、更丰盛、更有智慧、更成长。他唯一的目的，因为你就是他，你就是他。但是在这里讲，每一个个别转世的自己其实是独立的，而这个最高的自己，也就是我们有一天将会成为的部分。那这里最接近的解释是佛教观念中的未来佛，就是你们都有一个你们的未来佛，但是它不是一个宗教概念，也不是一个定义，它是一个活生生的能量存在。那等一下我讲的这个练习，就是你如何跟这个自己连结跟接触，你如何跟你的未来佛连结跟接触。来，我不是说你要变成未来佛，我要说它已经存在了，知道这两个不一样没有？我不是说你怎么变成你的未来佛，你怎么修行，你怎么开悟解脱变成未来佛，你怎么成佛，我不是讲这个东西，我讲的是你的未来佛已经什么存在了。然后你如何与它产生连结？我要说的是这个概念。我不是要说你如何成佛，我要说的是一个已经成佛的你，它已经什么存在。而今天在物质实相，在这次轮回转世当中的你，如何跟它产生能量连接？而这个连接如何形成你此生的什么？不可预测的什么非凡事件？你现在知道我要讲什么了吗？你现在知道我学习要讲什么了吗？我要讲这个东西，我要讲这个最高的自己，我要讲你的未来佛的自己。我再讲一遍，我不是说你如何变成他，我是说他已经存在了，他是个能量的存在，他是个智慧的存在。在时间的同时性当中，它已经存在了，而你如何跟它建立连结，而这个连结如何体现在你的日常生活当中，如何开始变成从今天开始你日常生活中的什么不可预测的什么非凡事件，也有可能对你而言，它是所谓的什么外力。来，我讲的不是精神分裂，如果精神分裂的一律起来看，我是精神科医师，我会开药给你，放心。各位 ，OK， 好，所以回到刚讲，全我的每个部分 ，whole self， 全我的每个部分，以一个我们可以称为最高的自己的形式运作。来，全我就是包含了你所有转世的自己，以及每一个对等人物加起来，它不一定包含可能实相，它不一定包含可能实相的自己。OK。所以全我，你所有你转世的自己，以及每一次100年当中3到5个对等人格的形式运作，鲁伯把它称为叫最高的意识 ，supra consciousness，supra S U P R A supra consciousness， 这是
自己不同系统内运作的完整的本体。对这个自己而言，你现在的这个自我是被已知的，而且被这个最高的自己一览无遗。所以你可以把这个自己称为你的 personal God， 你个人的神性，你个人的佛性，或是你的，刚刚我讲最接近的说法是佛法的概念的这个未来佛的自己。但是今天我不是要讲这个概念，我是如何付诸实现这个概念。既然所有的部分都同时存在，那么最高的自己在某些状况下会开始让你知道它，而这个你就是有时候在梦中，当你灵体投射的时候，会接管你的灵体的这个自己。所以各位，有时候你做梦，你发现你在梦中你是你又不是你。在梦中，有时候你在飞行。有时候你跟一个老朋友在聊天，醒过来之后你问那个老朋友是谁？我在梦里面跟他聊得很愉快，可是我怎么醒过来完全不知道他是谁？我在梦里面跟一群人开心唱歌、聊天、吃饭，我在梦里面跟他们是这么的愉悦，这么的开心。当我醒过来，我嘴角都还带着笑，可是醒过来这个自己，我刚刚是谁？跟梦里面那一群人，我依稀记得他的面孔，但是醒过来之后，我没有一个是认识的，因为认识那些人的人是谁？是这个你，不是这个你，明白了吗？是这个你，但是不是这个你。来，各位看我学师的手，认识梦中的这些这么熟悉的人，包括你其他转世的亲人朋友，是这个你，但是不一定是这个你。所以当你醒过来，你回到这个你，你当然一个都不认识啊。所以你要知道，你醒过来的这个自己是一个非常的 limited 的受限制的自己，他必须全力以赴的应付他此生的转世，应付等一下去买东西到底有没有折价，折价券用完了没有？老高铁票好可以换5杯免费的 7-Eleven 的咖啡这样，然后到年底的点数用完了没有？好，因为我太太一直提醒我，我跟你说，我把你坐高铁那些点数换成5杯 7-Eleven 的黑咖啡哦，你记得要去喝哦。这是醒时的自我在玩的游戏。跟物质实相打交道，不是这个自己 ，OK， 所以他就是在梦中灵体投射的时候接管你的那个你，但这个你是你不熟悉的。等一下我就会再强调，这个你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主题：生命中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的来源。我要谈它的理论基础，我要谈它的实用法则，我要谈这样的一个学习会对各位的人生造成怎么样的巨大的改变。它非常接近我们的 entity， 因为它就是从 entity 来的。各位，来举个例子，就像一棵这个落地生根的植物，一片叶子放在土里，它会变一棵植物。会，这片叶子再到土落地生根，对不对？它会再长成一棵植物，因为这片叶子本来就是从什么一棵植物来的。所以当你变成一棵植物的时候，这就是你的今天讲的最高的自己，而它最接近你所来自的前一棵植物，那个植物就是你的什么存有，你所来自的根源。各位，来再举一个简单的比喻，你曾经是个小孩，有一天你变成一个爸爸。想明白这个比喻哈？你曾经是个小孩，可是有一天你变成一个爸爸。OK， 好，所以他的能力就是创造过程所使用的能力，但是自我几乎不了解。这个最高的自己可以说他完全移入了新的系统，因为未来这个自己是要脱离轮回的。当有一天他变成一个全我的时候，他是要脱离轮回的。而这个最高的自己对我们的转世，对你的每一个转世是有所知觉的。那这个来投胎的这个自我，这个对你的转世不一定知觉，不一定知觉。通常你开始知觉你的转世，是要到最后一次转世。通常你开始知觉你的转世是在最后一次转世，因为如果没有到最后一次转世，你知觉你的转世对你是不一定有好处的，因为你现在正全力以赴的在学习跟成长。你知道那么多转世要干嘛？各位，你这些学习的课业都还没有学完，你要去复习之前学的吗？
通常到你高三最后要冲刺大学考试的时候，你才会开始复习所有的高一、高二的课业。同样的概念，好，来，我们从这里再跳到，也就是先讲啊，因为今天时间没有很多哈，没有很多，这个还没开始讲，没关系，没关系。超时要罚钱的，基金会没有年终，所以我个人捐50万给他们当年终啊，因为对，因为就是这几年可能 COVID 之后啊，这个开课也不容易，然后捐款也不多啊，所以基金会今年是没有年终，而且已经3个分会发不出薪水啊，3个分会发不出薪水啊，但是我觉得这时候也是让我们去好好面对的时候。面对的时候，OK， 就我们主任们都很焦虑，焦虑就是去买一串香蕉，放在家里，而且要买绿色的，买绿色的香蕉放在家里，然后等它变黄，这边就写了4个字叫不再焦虑。看到香蕉从绿色变黄色，那个焦虑，绿色的香蕉就化解了，然后就一根一根把变成黄色的香蕉吃掉。那因为香蕉如果可以的话，香蕉皮洗干净也可以吃因为香蕉皮里面听说含有一些血清素的概念吃了那些血清素也可以降低焦虑跟忧郁所以吃香蕉顺便吃香蕉皮。好来，回到刚刚讲的生命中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来，我先讲一个例子。各位仔细把这个例子听清楚，因为这个例子就是接下来要做的练习。当你在年轻的时候，你心里有一个对未来的理想跟梦想，你开始朝向这个目标而努力。说你的意图、你的意向、你的信念、你的欲望、你的决心，形成一股心灵的力量，而把你往将来带，或投射到将来。来，我就要先讲，各位先记得这5个字叫伟大的期望。好，因为接下来我会跟丽娜一起写一本书，来，丽娜举手。这本书叫什么？越老越有用。各位，好，学士还59岁，我是很有用，我会越老什么越有用。那这里我先插出一小点，大家知道为什么日本在这么多年来被世界公认是很长寿的国家？各位，大家就是在看懂他们喝什么水、吃什么食物、饮食习惯、运动。不好意思，那个都是枝微末节。日本人是吃什么比较长寿？日本人是怎么样比较健康？日本人养生哲学是什么？各位，我告诉大家，那个都是枝微末节。我告诉大家真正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在日本的社会、日本的整个集体潜意识当中，他们的文化非常强调人年纪越大，随着经验的累积而智慧的提升。所以日本有非常多的职人，包括所谓的寿司，那个寿司之神，到将近100岁还在那边捏寿司，每天早上一早4、5点起床，到鱼市场把这个鱼市场做的最好的挑走。他将近100岁都还在坐镇在他的寿司店。日本有一个药师94岁，94岁还在当药师，包药给他的病人，给他服务的对象。日本有非常多的达人跟职能精神，因为整个日本社会它强调让配很有用，他们的文化、他们的书籍、他们的氛围，想要让老人觉得我对未来有什么伟大的期待。而大部分在西方文化里面，讲到没路用，讲到你就该死，讲到你就老人痴呆，你就巴金森氏症，你就好死啊！你这种氛围之下，你有讲到你有没变小啊？如果你有一丝一毫爱你的后代、爱你的小孩、爱你的孙子，你就不应该活太老。你有变小吗？不吧？各位，你有一丝羞耻心，你有一丝爱孩子、爱孙子。现在年轻人赚钱不容易，孙子学费很贵的。如果你不能活得越老越有用，你为什么活得这么老？你忍心吗？你好意思吗？你有一点羞耻心。
大家知道我在说什么吗？但是西方文化就是走这个主流。各位，如果你不能活得越来越有用，全世界你不要活太懒，你自己受苦，后代也受苦。好，来，我再回到日本社会，跟他们的饮食、生活习惯、做什么神经的运动都没关系，因为日本的文化里面也不是敬老尊贤。各位，废物才需要你尊敬他，尊严是自己给自己的，有用是自己赋予自己的。这是一个全新的社会学概念，全新的文化的概念，如何开始把这个信念、把这个现象、把这个思维，慢慢从整个社会扩展出去。然后各位，你们被种入了一个正向的信念，我也越来越有用。你之所以还没有用，是因为你还不够好。你之所以还不够健康，是因为你还不够好。你还不够老，你还不够健康。你这个还没有那么有智慧，还没有那么可爱，是因为你他妈的不够好，是不是？对。学师这30-40年，我就是在做身心灵，所以一路走来有风有雨，也有不良建商不断的攻击我。各位，来，但是我先回应一句话，我太太安慰我一句话，来，而且这是在真心法。你生命中所有的一切的发生，不是花生哈。那天我到我们家附近的杂货店买东西，因为杂货店的那个老板娘常常去有点熟了，我就跟她讲，今天是我太太生日，你送她2颗花生。老板就很高兴送我太2颗花生，因为好事会花生哈，跟人家要2颗花生。你生命中的一切，所有的一切，最后都会 happy ending。来，我知道这违反各位你的理性，违反各位的逻辑，违反各位悲观的人生观。你生命中所有的一切，最后都会 happy ending， 是有快乐的结局。各位，我知道各位你们有些人有感触，有些人有愤怒。来，我要讲的是下面那句话：如果不是这样子，那就是还没有到最后。来，各位，你们跟我说，我要死的时候要很悲惨啊！各位，对不起，死亡并不是结束，因为学士有一本书叫《起点也是终点》，终点才是起点。因为在这个人生观并不是在死亡时候结束的，各位。所以，如果你这一次凄惨无比，真是死的凄惨无比，各位，你都可以是一个无可救药的乐观主义者，像罗必胜，所有的一切最后一定是 happy ending， 一定是美好的结局。如果不是，表示什么？没有到最后。来，这是宇宙给我们的保证，也是今天这个最高的自己给我们的保证。来，我来开始讲重点。你在年轻的时候，曾经你对未来有个美好的期待，你未来可能想当一个正义使者，想当一个医生，想当一个律师，想当一个社会上有价值、有贡献的人。好，比如说在人生某些阶段，你可能想做一些决定，不知道怎么做，你也许感觉你有偏离目标的危险。可是又有个内心的一个声音说，你想要这样做，那也许在一个梦或白日梦里面，你突然一个灵感，你突然好像听到一个声音，那个声音告诉你，回到你的初衷吧，回到你的初衷吧，回到你当年你刚出这个社会，你本来要的是什么？比如说一个医生的初衷，可能真的就是济世救人，为什么每天都快要在割双眼皮呢？割双眼皮也没有不好，我也没有说不好。可是当医生，你念了那么多书，学那么多医学知识，你每天就在那边割双眼皮，我总是觉得对自己交代不过去。各位，我不是多割伤语不好，我的同学都在割双眼，大家都在荣辱，也都在。对，好，我的意思不是说这个是不对的，而是回到当年你人生一开始的出发点是什么？因为我们走着走着，常常就偏离了。来这里，这样给学师鼓掌一下。那4年来，学师的读书会，
从来没有拿过1毛钱，到今天都是这样。从来没有拿过。OK， 好。那么，既有这样的一个 image 或内心的这样一个声音，你突然知道你该做什么，你突然又回到我要坚定我人生的方向，而这件事是发生在你的现在。各位记得这个关键语，这件事发生在你的现在。可是你当年曾经投射过去的那个未来，其实在实相的同时性当中，它已经存在。来，各位记不记得我刚刚讲未来的最高的自己存不存在？存在。而那个自己，他在他的丰盛、健康、美好的状态，有一天他突然回想起他当年的自己，而带着这种眷恋，回想起当年的自己，而他很庆幸当年自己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时候，他发现自己采取了一个正确的决定。各位记得这个每一个字。当他眷恋他过去的时候，他很庆幸当年的自己做了一个正确的决定。对，就像徐师很庆幸，当年我去学医了，很庆幸我学医的背景对于我推广赛斯心法有这么大的帮助，所以我常常会去告诉当年在念书的自己，不要抱怨了，念吧。你学医的这个经历对你将来推广赛斯心法、利己利人、利益众生很有帮助。我常常回去告诉过去的自己 ，OK。于是你会这样想：我很高兴我当时那样做，我多么庆幸我当时做了那样的决定。而在那一刻，你就是一度对过去那个自己说话的未来的自己，而可能的未来赶上了实际的现在。各位，来，许是在讲，在时空中自己与自己的约会。许是在讲如何与未来爱、智慧、慈悲、创造力、喜悦跟神通的自己的约会。来，我要讲重点。再多，请在现在写下你今天这个自己与未来的这个未来佛的自己，或未来的这个最高的自己的会面的记录，而详细的描述你现在的背景跟未来你所投入的那个自己，来伟大的期望，越老越有用，越老越什么？越老越什么？健康。来，各位，其实最近在减重，我从65公斤减到60公斤，因为我有中度脂肪肝，胆固醇略微超标，糖化血色素6.3。对，是我打算要减重，所以我的肚子慢慢也出现6块肌。我这一辈子第一次出现6块肌，在我的19岁。各位，伟大的期望，伟大的期望。现在知道什么叫伟大的期望吗？不是肯德基的6块肌，是许天正义夫的什么6块肌，好不好？我详细的描述其背景，描述你见到的这个人，你见到的这个人，写下我们彼此的对话，你与未来最高的自己，你与未来佛的自己的对话，而请求这个自己给你言路指引。我把所有的神学跟宗教的修行化为日常生活，请求这个自己给你言路指引，就像那个沿路丢面包屑一样。而协商好一个，当你们彼此想要通讯的时候，你要的信号是什么？这个 signal 是什么？各位，就是我们讲的 sign， 一个启发，一句话，一封信，一个 message， 一个图像，一个影像，跟这个自己协商，他要给你沿路的讯号是什么？他要给你什么样的 sign？ 来，各位 sign 以前在基督教的思想叫天启，就是这个东西。各位，不好意思，其实这一辈子最大的善就是我的最高的自己让我接触赛斯。
我再也不会来，而讨论你将来的一些任务，尽量获得关于如何去达成这个任务的不论什么忠告，而同意你们会在梦里定期相会，同意你与这个未来佛的是你与这个 Supra Self 在梦里定期的约会。各位，不管你有没有定期上教堂、定期上庙，你要做这件事，这个比那个都还要重要。同意你要与这个最高的自己在梦里定期相会，而每次梦完跟他道别，常常读这一幕，而与这个未来的自己做朋友。各位，这就是在时空当中你与未来的自己的灵魂交汇。来，我先把这个讲完，然后就讲到今天的重点。当你开始理解我刚才说的概念，当你开始做我刚才交代各位做的事，你就会在你从今天开始未来人生当中，常常发现什么？生命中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来，白话就是遇到贵人，白话就是在一片头云惨雾当中，你突然看到奇迹。白话就是在一片所有不可能的悲惨当中，你突然逆转胜。各位，台湾新书的，是台湾像10年后快，是不是都跟你们一模一样？没有这种记号，各位。哎，所有你的人生当中开始出现贵人也好，有利的因素也好，奇迹式的发生也好，各位。但是你必须建立伟大的期望，你必须开始练习我刚才说的这些东西，而生命中开始不可预测的非凡事件。非凡它就是不是保守主义，不是经验法则，不是知性的理论告诉你的那个悲观的画面。很多人很有知识，头脑很发达，但是很悲观，因为他缺乏什么神奇之道，他缺乏今天我告诉各位的赛斯心法。哎，好不好？好，我今天没有办法讲太多，我主题都还没开始讲哦。但是工商广告就是我们赛之村以后每个月学士在赛之村会停留3天。好，赛之村以后每个月会有公益讲座。好，请各位每个月都可以到赛之村去上课，好不好？好，那再来就是我们各地分会还是有我们的活动啊，还是有我们的这个推广啊。对，那重要的是各位你要继续学习啊，有没有捐钱给我们那是其次，有钱当然对，有捐是对，没有来上课也是很好，好不好？好，那另外一个部分我们基金会我还在强调这件事哈，大家各位可以先上课后付款，分期付款或上完课不缴费，最后赖账我都接受。好，我们基金会的确有这样的学员，好，现在有20-30万了，也不吹奖。好，我要告诉各位，这不是一个口号，这是实际发生的事。但是你必须有心学习，也不是来这边沾酱油。你沾酱油，你只能参加公益的活动，不收费的很多，你就参加不完的。如果你说你所有的不收费都不参加，你开始就要进入付费课程，然后跟大家说你要赖账，你自己讲的话，你就要自己再听一遍，这人话吗？起码你要认真学习。对，你若我行，我就有。这样了解了吗？我们今天讲座到这里，谢谢大家。不错，有接触的，对，有接触的，那你还不能走哈。对，现在到了最重要的抽奖环节哈，抽奖环节，先抽出5张。今天呢，好，我们虽然没有完全做满，但是为了感谢我们今天到场的所有的同学，我们还是对，然后这边抽10张，对，5张，好，哎，等下58号，抽到那个号码的要到外面等工作人员领奖，98号，285号，264号，293号。以上这5个是创意的自我哈。好，来鼓掌哈，恭喜！这边有10张吗？1、2、3、4。好，没问题，先帮我数。好，大家再用热烈掌声来感谢徐师妹啦，有没有精彩？有没有感受到这个能量？有没有要跟未来的自己约会？未来伟大的自己约会，好，然后创造现在好非
非凡的自己，对吧？我没有玩手机，好，他瞪我，好，我们来，我们接下来这10位呢是这个好幸运牌卡，第一个是95号，恭喜，有吗？好，来278号，恭喜，好，来222号，163号，64号，86号，165号，280号，97号，132号。好，我们恭喜以上好就是得奖的伙伴好，那还有就是1月7号到台北分会来领这一个好信念100的第二专辑好，谢谢大家今天的光临。我们下一次中正纪念堂讲座在3月8号由我主讲还是邀请各位踊跃参加徐师的下一次的中正纪念堂讲座5月3号。要请大家依然大力支持我们我们的目标就是5月3号也要把中正纪念堂做满3月8号没有做满没关系就是踊跃参加就可以了谢谢大家。如果他看到我的话，还有就是那个我们赞助场地费有的，对我们赞助，我们还是要感谢我们今年就是赞助所有场地费的这个同学但是有一个部分还是要请大家赞助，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上次收完赞助以后，我们中正纪念堂下半场就给我们涨价了就是我们下半年就涨价了所以如果同学还愿意再赞助我们的话，就是欢迎大家的赞助谢谢大家。就大家100、500、1000协助赞助一下这个场地，谢谢大家。好，谢谢。场地费因为已经有人捐了，然后但是就是我们捐了。